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学习后面这三个面板。这里呢是一个UV 储的创建，比如我们选择一些 UV 板片，然后呢选择它，选择这个元素级别，也就是多边形级别 F4，然后呢就可以在这里点击创建储，这里 G，那这里就创建了一个储。那么三组鼠的话也很简单，我们把它放大，然后选择这里这个 group 零，然后呢点击这个 remove，然后它就可以删除掉这个鼠。好，我们再来整一个鼠，然后呢它的快捷键是 G，好，整了一个鼠。那么这里呢有个打叉，叉的意思是取消选择鼠内的 UV，我们选择这个下面的这个图标，然后点击打叉，它是取消选择，然后。我们选择这个鼠，然后点击后面这个这个字母，它就选择里面鼠里面的 UV 版面，然后点击打叉，它是取消选择那么这里的话呢，order 是选择所有的鼠，比如说我们再创建一个鼠的话，G，那么它就有两个鼠，两个鼠，那么你就可以点击这里 order 的是选择所有的鼠，下面是全部都不选。那么的默认鼠就没有被选中。好，那么这个呢是否显示外面的轮廓？点击下去就会高亮显示它的边缘，取消它那就没有那高亮的边缘显示。这个是显示外面的边框，我们取掉选择，那么它就没有显示这个鼠外面的边框。打开它就看见有一条边框在这里。那么这里呢是显示它的标签，我们关闭，那么它就没有显示那些旁边上的那些字母啊什么标签，打开它就会显示这些字母出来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下面这个两个按钮呢，我们就得用到另外一个 UV 一个模型来讲。好，下面这里呢是一个推叠 UV 的一个功能，一个按钮，然后呢我们选择。是其中有一块 UV，然后呢，我们选择这个 Alt 加 G，然后呢，我们点击它一下，你看所有跟它相似的 UV 都会重叠的放在一起，这一块、两块、三块，它有很多块重叠在一起的。后面的这一块呢，是在推叠的 UV 上面让它固定起来。固定住，也就是给它加了一把锁，我们锁定它了，然后我们再来给它重新的排列一下，按 P 键，你看，然后它这个锁，它还是会在这里，它不会散开，它还是一样会堆叠在这里。我们手动的把它移开一下，你看还是有很多块在下面这里，所以呢，它等于这个呢是给它加上一个锁，一把锁的意思。然后前面这个呢是让所有的相似的 UV 堆叠起来，然后在这里再加上一把锁，加上锁之后呢，你再重新的来排列这些 UV，它就不会散开。还有这些小的也是，比如说这些小的，然后我们再来点击它一下，你看，所有跟它相似的都会堆叠到一起。然后呢，它这里呢前面有个熔砂石，熔砂石这里呢就是如果你改为一，那么它是。要完全一模一样的 UV 才可以重叠在一起。如果你改为零，那么它是基本上豆腐结构一样的的 UV，它都会给你重叠进来。那么它这里呢，比如说八等于它的相似度达到80%的相似度的 UV，它都会给你重叠起来。按道理来说呢，我是点击前面这个呢。它是堆叠起来，是没有这个 stack 这个文字出来的。但是呢，我这里呢，因为软件的问题呢，它给我自动的绑定在一起了，所以呢，我只要一点击这个，它后面这个也给我加了进来，加了个 stack 这个钮。还有它这里的参数呢，其实跟这里的参数是一样的，等于这个钮也等于是这个钮。比如说我这里改一下，改为0.9，你。仔细观察，我这里改为0.9，然后回车，你看一看这里，它也跟着改成0.9，那么我这里改成0.5，
回车，你看上面这里 也变成 0.5， 其实它是两个地方是一样的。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一块 UE， 然后我们点击一下这个，你看它也自动的给你堆叠了起来，但是它这个呢就没有给你加了那把锁。然后我们把鼠标放在一边，我们按 P 键，你看它会不会闪开，你看它还是会闪开这个三角面，看一下有没有，哎，下面这里很多的三角面它还是会闪开。那么等于说我们使用这个 P 键的组合在一起，然后呢重叠在一起之后，我们再点击这个Shift 加 Alt 加 G， 给它加上一把锁。现在呢你看它有个 STACK G3 这是第三个鼠，里面这里面有一共有三个鼠，这是G0 是第一个鼠， G1 是第二个鼠，它是从0开始的G3 应该是第四个鼠，应该 还有个鼠在哪里，这一个还有一个鼠在这里，这里是 G2 是第二个鼠。那么我们这里面就一共有四个鼠，要选 order 选择所有的鼠，是在这里选择。所以下面的这个用途呢就在这里。比如说我们在做 SP， 我们先闪好 UV， 然后拿到 SP 软件里面去绘制贴图的时候，就经常会用到这个功能。比如很多类似完全一样的模型，我们闪了 UV 就可以让它堆叠在一起，共用一个UV 信息贴图。好，然后到这边的话就是一个这个背景，就极繁格背景的一个显示大小的控制按钮。比如说这里我默认是3，我可以改为4，这个极繁格的大小就会变得更小，5就更小，或者改为1，你看极繁0是没有显示，然后1，你看这极繁格就变得最大的，现在是最大的意思。2 3 4，这个呢就会跟随的变小 UV 显示的大小公式。然后下面这里呢，这个1:1就是这个极繁格平铺大小，它是1:1的比例。然后呢我们可以另呢这个是链接我们先不讲，我们讲这个 free， 这个呢就是自定义的意思。自定义的话，你只要一点击它就可以自动改变上面的参数。比如说我点击这个，那么这个方向呢就摆6个，上面就摆5个，可以继续改。你看可以单独的调一个方向的UV 平铺。然后我们再回到1:1，你看它以上面这个为准，上面是3，下面也是3，而且下面是灰色不可调的，等于它是锁定了1:1的比例。那么最后一个呢，这个 BIC 就是以我们导入的贴图的持续尺寸、持续比例来摆放这个 UV。这个呢是我们平时用的很少。后面的这个呢是它自动洒扫物体表面的法线，按照法线来铲平 UV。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我们稍微点一下，然后再来 P 一下看一下。要不我们重新导入一个新的模型，然后来看一下。椅子吧，就来个椅子。好，就是把椅子吧。然后呢我们按照这个来直接的点击它一下，然后你来看一下它的UV， 就是它自动的生成这样，以它物体表面的法线来生成这样的UV 贴图，展开成这样的 UV。 然后我们把这个锁解开，然后看一看，你看它自动把这个模型给压平了。
变成一个这样的 UV， 或者呢我们选择下面 box 像一个方形方盒子一样，它自动变成了这样子的一种 UV 方式。其实这个方法呢主要是用在3D 空间，也就是说我们在刚刚导入进来的模型，但是上面是看不到这个基板格的。如果你想让呢看到这个基板格的话，那你就点击后面这些按钮，稍微点一下，那么的基板格就显示出来了。然后你就可以按照这上面的布线来进行切割，然后再来重新闪一次 UV。当然了，我自己觉得这个方法呢不是很实用，一般呢都不会用到这种方法，而且你点击它闪盖出来的这种基板格，你看到的也是很别扭的，看的不是很清楚。我们直接导入进来，它那种默认的那种显示方式还是比较理想的，像这种默认的方式就比较好看一点了，也不影响我们去后期去闪 UV。所以呢，我不建议用到后面这两个东西。